就是我们的厨房，就是什么都还没有用。我们从算是去年的11月开始到现在，房子都还没有装潢，就是跟设计师在讨论。啊，我们是买精装屋，啊，这边就是有简单基本的厨房，还有这个是放电锅的，还有烤箱，还有最厉害的就是这个洗碗机。我期待一下那个搬进来的时候可以用。那这边的话，这一半部的话，这边是客厅，啊，电视墙我们打算放这边，啊，这边的话是打算规划成是工作室。那我们厨房这边的话，一定我们有在定做一张大理石的餐桌。啊，因为是精装屋，所以呢，卫浴的部分都是已经原本就先都弄好了，所以很可惜没有办法弄成自己想要的样子，因为建商也不建议说自己再重新打掉重用。那厕所旁边的第一间就是小孩房，就是咪咪的房间啊。那走进去就是主卧了，那主卧的卫浴就是算还不错，尚可，但是没有到说到完全整个饭店。但是专业的来看过这个房子，都说这个石材用的不错，是有质感的，而且 CP 值很高。还有浴室的浴缸，可是浴缸就是一个人没有办法怎么躺平啊，脚可能还是会缩一下这样子。啊，这个是真的大理石哦。啊，我们的主卧看起来好像很小，对不对？其实空间算还可以，勉强接受了啦。那这边小窗户，啊，这个是算落地窗嘛？因为现在太暗了，没有办法给大家看到外面的大阳台长怎么样，所以要等到下次早上的时候再跟你们分享看外面的景色。啊，因为外面景色我觉得是真的 view 非常的好。还有就是我最希望的后阳台，就是晒衣服的那个地方。晒衣服的地方，因为我挂衣服的时候之前都会挂很高，就很容易头晕，所以现在它有这种新房常用都是那种电动升降。就是你把用手把它转下来，它就会降下来，这样你就不用爬得很高，或是头抬得很高去挂衣服，我觉得这还不错。它还有附赠一个算是手洗板吧，你知道这手洗板是有一点分量，还蛮重的。那就是我们家具什么都还没有，因为装潢都还没开始，所以家具、电器类的就是晚一点之后才会去弄。